整片都会掀起来了。学校操场跑道整个可以掀起，部分出现了龟裂，跑道旁的边条也严重翘起。跑道上面啊，如果说有一个什么障碍物什么的，跑的时候速度很快，那可能很容易就会跌倒，会绊倒，造成脚部很大的受伤。所以对我们经常跑步的人，我们是绝对不敢跑。而篮球场地面也好不到哪去，地面出现了破损，很多年轻的爸爸妈妈一上来学校，看到这种破旧的跑道，而且不平整的路况啊，基本上都不会让小孩子在那边读书，都会跨区去，比如说读新国小、仁爱国小，造成我们中正国小的那个学生的就读率很低。然后我们也希望说，现在开学到了，是不是赶快把这个跑道，还有那个不平的路面赶快整理好。我的儿子读的时候，这里一学期七班，一个年级七班，到现在一班十三个人。哎呀，没办法，小孩子一直流失，有来勘察过，他不要啊，他甘愿户口迁到那边去啊，他不读这里，啊，他就是不喜欢读啊，他说很烂啊，只有说一句很烂啊，我不晓得啊。家长向市议员吕美玲澄清，中正国小操场和跑道设施出现了龟裂情形，担心孩子开学之后可能会受伤。市长很骄傲地说，他投入了教育总共有41亿哦，这七年多来有41亿，的经费投入在校园里面，甚至呢，美丽校园计划总共花了28.6亿，但是呢，美丽校园计划里面居然没有我们中正国小操场整修的计划。我们这个操场整修还需要所谓体育署的这个经费的挹注，也是我们向那个体育署求来的哦。所以呢，我希望说市长能够真正的落实他对教育的这个关怀。我们都有总体检过了。所以说这个是有按照期程在规划中，然后我们都有提报给那个中央。其实基隆的经费本来就比较拮据啦，那其实也刚好是今年中央有比较大金额的补助，那像今年我们就有12所学校会被补助到，那目前有9所学校都在招标或者是已经开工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争取到经费大概是有7000多万左右，那后续还会有新的案子，那我们会继续的再陆续更新。如果我们这12所都做完的话，我们全市的操场妥善率大概是87%，就是说我们在这近5年内，把87%的学校都已经做一个整形的工作了。教育处表示，基隆市12所学校已经争取体育署补助7000多万元，9所学校会陆续招标，其中中正国小改善工程，工期是120工作天。记者黄绍明基隆报道。